2021法国驾照第8套试题与大家如约而至，小伙伴们记得要认真观看和学习哦。Pour m'insérer avant le poids lourd, le contrôle latéral est utile. Réponse A. Inutile. Réponse B. 21. 为了在大货车前进入主道，平行监控，也就是扭头看侧面 latéral 是有用的还是无效的呢？答案选择 A， 非常有用，而且呢是一定要养成习惯的一个下意识快速转头的动作。后方的卡车体积太大了，以至于在卡车的右侧超车道上，也许还有车辆是我们无法从后视镜里看到的。如果有车辆要从超车道返回到卡车前方，而我又要插入到卡车前方，那岂不是要顶牛了？所以呢，开车时良好的习惯动作会帮助我们，同时也会保护好我们自己。关键词 insérer 插入 utile 有用的。La nuit, les usagers roulent souvent plus vite que la vitesse autorisée parce que la circulation est plus fluide. Réponse A. Le risque d'accident est plus faible. Réponse B. La perception du risque est faussée. Réponse C. 22. 在夜晚，为什么有些驾驶员开的速度要比限速快呢？ La vitesse autorisée 允许的速度，也就是限速哦。原因呢有 A 道路通畅， B 出现交通事故的风险会小一些， C 对风险的认知做出错误的判断。来吧，中文知道了题意，很容易就知道答案了吧？我们选 A 和 C。人嘛，总是会高估自己，其实能做到自觉自控还是挺不容易的。就好比小时候在学校经常听到的一句话，就是要做到老师在与不在一个样，对吧，小伙伴们？时刻保持警惕，开车时才能做到平安出行哦。关键词 faussé 曲解， fluide 顺畅的， faible 弱的， la perception 认知。J'attends le feu vert pour tourner à droite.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23题，我等绿灯亮了再右转吗？选 B No。 信号灯旁边右转黄色警示箭头告诉我们，在红灯下这里需要右转的可以先走啦。车流量较多的多个路口会出现这样的信号灯，这样做呢会避免交通拥挤。每次走这样的路口，我都有一种吃小灶的感觉。看红灯诶，我可以驶出诶。尽管第一次遇到的时候我还傻傻的等待，结果被后面的司机毫不客气的按喇叭滴我。唉，关键词 tourner 转弯。Je m'engage derrière cette piétonne. Réponse A. Ou je m'arrête. Réponse B. 24. A 选项说，我在这位行人后面插入，也就是行人过去了，我再开过去吗？ B 选项是我停下来。我们答案选择 B， 慢速停下来哈。开车呀，养成习惯最重要了。在到达一个路口之前，我们前后左右都需要留意，不能只关注一个点或者一个人。如果这一题我们只关注红衣的 Madame， 那右侧推婴儿车的人就会被忽略掉了。眼、手、脚的配合很重要。当我们眼睛看到目标时，手脚会很自然地配合做相应的动作。关键词 s'engager 进入。En cas de freinage d'urgence, la distance d'arrêt est allongée si le conducteur a fumé du cannabis. Réponse A. A bu du café. Réponse B. A bu des boissons alcoolisées. Réponse C. Est fatigué. Réponse D. 25. 在紧急刹车的情况下，
驾驶员做了什么会使停车距离加长呢？ A. 吸了大麻 B. 喝了咖啡 C. 喝了酒精饮料 D. 疲劳。答案是 A, C, D。 小伙伴们记住，停车距离等于反应时间加刹车时间，也就是反应距离加刹车距离。这两个时间值都跟司机的状态有密切的关系。困倦、酗酒和毒品都会让我们神情恍惚，动作停滞不前。不要被问题和答案的大量词语给吓住哦，静下心来看完，记住关键词，我们还是可以选对的哦。关键词 La distance d'arrêt 停车距离 Cannabis 大麻 Fatigué 疲劳。 Pour être en règle, ce conducteur veille à laisser la plaque lisible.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Les feux visibles. Oui, réponse C. Non, réponse D. 26. 为了遵守秩序，这位驾驶员应该怎么做呢？问题一，车牌清晰可见吗？问题二，车灯可以被看见吗？两个答案呢都要选择 We。 为了清晰明确地了解司机的意图，转变方向或者是刹车，在我们悬挂自行车时呢，必须露出车灯和车牌，不可以有任何遮挡。国家有规定哦，否则会被罚款和扣分哦。关键词 La plaque 车牌。 Pour avoir la meilleure visibilité possible, déneiger le pare-brise est suffisant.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27. 为了得到更好的视野，仅仅除掉挡风玻璃上的雪就足够了吗？选 No。 怎么可能够呢？对不对？下过雪，我们的车出发时一定是最干净的那个。早上早起一会儿，清理好180度的视野范围，这样才是安全的。不然行驶途中，咱还自带下雪装置呗。关键词 déneiger 除雪。 Covoiturer permet d'utiliser un seul véhicule pour un trajet commun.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De partager les frais de route. Oui. Réponse C. Non. Réponse D. 28. 拼车为了什么呢？问题一，在同一条路线上使用一辆汽车吗？问题二，分摊过路费吗？两个问题都选择 We。 是的，拼车嘛，最经济环保的驾驶方式了，两辆变一辆，省油又环保，均摊过路费，结交新朋友，何乐而不为呢？关键词 partager 分摊。 Je surveille plus particulièrement l'indice A. Réponse A. B. Réponse B. C. Réponse C. D. Réponse D. 29. 我更应该注意哪个目标呢？ A B C D 选一个。答案是 C。 右侧的公交车线路上可以和出租车和两轮自行车共用。 C 呢，不可能一直跟在 B 的后面开。出租车嘛，你懂的，为了超过自行车，出租车肯定要往左侧偏离它的行驶路线。那我就要注意咯，是否需要减速，并且要观察我后方的车辆，不能急刹车哦，会追尾的。关键词 surveiller 监督。 Un mauvais équilibrage des roues risque d'occasionner des vibrations dans le volant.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30. 车轮不平衡可能会导致方向盘的抖动吗？答案选择 A， 会抖动的。由动平衡引起的常见的现象就是行驶到某一时速段，方向盘就会快速的左右轻微抖动。那低于或超过这一时速段呢，此现象就会消失了。
专业知识哈，这里就不给大家做详细的解释了。关键词 l'équilibrage 平衡 la vibration 抖动 le volant 方向盘。感谢大家的观看，记得点赞加订阅，每一期都会有收获哦。小狗子陈皮，爱你哟。